你早上的7:48，今天2019年4月28号星期天，好，早上7:28，这个曹安公啊，为了酬谢神明，在公园里面啊，在大同区公所巷子公园，你看新国声歌剧团，等到下午就开始唱戏了啊。昨天大道城呢？啊，大道城的慈圣宫已经唱戏了，这边今天开始唱戏，连唱八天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游戏人间百年，36000场，他已经举办了他这家那个国声歌剧团，游戏人间百年，啊，已经36000场次的表演，啊，这右边的这个写的是。克里端枪，一步中方，24时啊，这个他都是写有情有义的歌剧啊，都是中国的历史的歌剧啊，啊，做得非常好。这个表演已经来了好几年了啊，这边呢也有为了酬谢神明之外，还有伴奏活动。你看没有，这个他们桃园龙潭来的伴奏活动，啊，你看没有，正在准备美肴佳肴啊，伴奏啊，给客人吃啊，伴奏的就是不过是5000吗？就是3000、4000啊，不知道伴多少钱的，我也懒得问了啊。